接着呢，我们欢迎美女与美好接一送的小朋友会来到东方之曲练习，在舞台上的长官可以留步，我们要进行美女联访的时间。那如果呢，如果要进行这个单独采访的美女部门呢，你就会稍后会请我们长官进行这个采访。好，那也请我们的工作人员指引一下我们的长官，就定位美女朋友们。